看这一题，他说哈 ，A、B 是实数了，然后呢，这个不等式哈，它的解是 x 小于2或者是 x 大于6，就是说哈，这 x 的解的范围哈，在哪里呢？2跟6，啊，大于等于6了，啊，或者是小于等于多少呢？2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哈。 这个 b 的话呢，它应该是正数了。为什么？因为 b 它如果是负数的话，那么这个正数大于等于负数哈，是恒成立嘛。那恒成立的话 ，x 哈是整个实数了，它的解就不可能呢只有在这边了。所以 b 它一定呢是一个正数。好，那一个正数以后哈，我现在把 a 给抽出来，a 抽出来啊，这 x 哈加上呢。 a 分之3，哇，这是大于等于多少呢？大于等于 b 啊。好，那我把 a 好把它除过去 ，x 加上 a 分之3，大于等于多少呢？绝对值 a 分之 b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哈，这个范围哈是哪个呢？不等式的解，它的终点在哪里哈？我就把它加起来除以2了。 这是4啊，终点在4那个地方。那这些解它有什么特性？这些点哈、哦、到达4的距离哈、哦，它是比什么呢？比2要大。也就是说 ，x 啊，就是这里面随便一点，或是这里面随便一点一样的，哦，这里面的随便一点 ，x 减4哈、哦，就 x 跟4的距离呢，它是大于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2。 也就是说哈，这个东西呢跟这个东西是同解的。既然是同解的话哈，那么我就想着说哈，这 a 分之3的话跟负4是一样的。a 分之3等于多少呢？负4。然后绝对值 a 分之 b 哈等于2了。哦，绝对值 a 分之 b 哈，这个是等于2。好，那这样我就可以得到什么呢？ a 的话哈是等于多少呢？4分之负3，哦，4分之负3。那 b 呢是等于哈 a 的绝对值是4分之3，它乘以2，2的4，所以是2分之3的。所以 a 是4分之负3，b 的话是2分之3。所以这数对等于多少哈？这数对是等于4分之负3。它跟2分之3的。